桥正前方那边是新营通往柳营的桥，滴水溪的桥南边的太岁殿，这条路也可以通哦。这条通往吴敬海的家乡，通往柳营八峰村。你看，台湾歌坛的才子吴敬海主错，他的名曲叫做《官职岭之恋》哦，《官职岭之恋》作者就是吴敬海。柳营的人呢，那个村庄叫做火烧店的灰熊店。哦，人和音乐艺术庄啊，哦，人和里人，那路叫双和路，你看，哦，太上古，丰收古仓啊，哦，常常五分车，洛龙之旅，哦，还有荷花啊，哎呀，牛车，你看，牛车载那么多东西。同心协力，丰收满谷的，嗯，好有创意啊！